熊弟给老爸一个话筒，并让他咳嗽。熊爸虽然很不理解，但还是乖乖照做。下一秒，他的感冒居然神奇般的好了。熊爸顿时高兴到手舞足蹈，这样又可以去公司上班了，而且精神状态比之前好很多。反观大熊这边却被老爸的感冒传染了，凛冽的寒风呼啸而过，大熊走在路上冷得直打喷嚏。他想把感冒转移给小多拉，小多拉大惊失色。殊不知大熊心中已经有目标了，那就是经常在小镇为非作歹的胖虎。即使他得了感冒也没有关系。之后两人立马行动了起来。就在他们经过转角的时候，突然看到一个光着膀子的大叔迎面走来，兄弟两个震惊到目瞪口呆。为什么有人会在大冷天做出如此令人匪夷所思的行为？很快，大熊和小多拉就来到了冈田杂货铺。他们呼喊过后，发现胖虎好像并不在家。此时大熊的感冒已经愈发严重了。随后两人在空地寻找起了胖虎，但是却没有任何线索。静香见状跑过来问大熊在做什么，大熊被吓得从上面摔了下来，随即连忙摆手让静香不要靠近自己。静香见状生气的转过头，大熊迫于无奈只好将自己感冒的事情告诉他。静香嘱托大熊一定要多穿衣服。话音刚落，便急匆匆的离开了这里。询问后得知，原来他要去出木山家。大熊听后犹如遭受晴天霹雳一般，显得格外愤怒。然而比起这个，当务之急要快点把感冒传染给胖虎才行。大熊走在街上流鼻涕的同时，还不断打着喷嚏。这时小夫赫然出现在眼前，他好奇大熊手里拿的是什么。大熊不知道该怎么回答，小夫还以为两人在玩电话游戏，当即嘲笑兄弟两个真的是太幼稚了。小多拉表示就转移给他。随后大熊让小夫拿住话筒，小夫声称自己才不玩这种儿童游戏。小多拉闻言连忙走上前劝解。面对两人的纠缠不休，他只能接过话筒。大熊见准时机，对着纸杯咳嗽两声，下一秒感冒就传染给了小夫。此时夫爸突然走了过来，看到小夫有点不对劲，于是用手摸了摸他的脑袋。既然发烧了，那电影还是别去看了。小夫听后自然是不愿意的，因为那是他期待很久的片子。兄弟两个见状深感同情，大熊当即走上前，决定把感冒转移回来。当小夫咳嗽完后，感冒居然奇迹般的好了。不得不说，大熊真的是太善良了。小夫能去看电影，全是托他的福。之后小多拉劝好兄弟还是回家睡觉吧，可大熊才不会善罢甘休。怎料中分老师忽然出现在身后，老师让两人不要总在外面闲逛，况且明天还有数学考试，快点回去好好复习吧。大熊听后无助的趴在地上，他担心自己的身体状况会影响发挥。这时大熊似乎想到了什么，只要将感冒转移到老师身上，明天就不用考试了。小多拉对此也是无语了，随后拽着大熊示意他不要做坏事。大熊却说这不仅仅是为了自己，更是为了整个班级着想。很快两人就来到中分老师的家，看到柜子上摆满了密密麻麻的书籍，大熊感到不可思议。就在他对着纸杯剧烈咳嗽的时候，中分老师立马呈现出痛苦难忍的表情。大熊微笑的表示得了感冒就好好休息吧。然而还没等他高兴3秒，中分老师就说明天除了数学考试，其他科目全都测试一遍。大熊可不想这样，连忙将话筒递到老师手里，并让他咳嗽。小多拉在旁边笑得合不拢嘴，随即劝大熊还是回家学习吧。大熊声称自己平时都学不进去，这种状态就更不可能了，于是决定将感冒转移到出木山身上。我在外面东奔西跑，这家伙却和静香玩得那么开心，简直不可原谅。说完便朝着出木山家飞速跑去，没想到他也得了严重的感冒。询问后得知静香已经回去了。看到出木山被病情折磨得虚弱不堪，大熊心中萌生了一个大胆的想法，当即把话筒交给了病入膏肓的出木山。小多拉想要阻止，却已经来不及了。很快大熊就将他的感冒吸了过来。出木山见状感叹太不可思议了，最后向大熊表达了由衷的感谢。小多拉好奇为什么要这样做，大熊却说没有关系的，反正本来就感冒。这时恶霸胖虎突然出现在两人面前，他俩仿佛抓住了救命稻草一般。下一秒大熊双腿一软趴在了地上，他抬起头让胖虎快点拿住话筒。怎料这次胖虎却关心起了大熊，我家里有不错的感冒药，如果你走不动路我可以背你。兄弟两个听到这番话震惊不已。胖虎在扶起大熊后，又用手拍去了他身上的灰尘。不过话说回来，你刚才找我有什么事吗？大熊想了想表示还是算了，毕竟胖虎今天也没有欺负自己，这个时候要是对他下手就太过分了。